在日潮的全盛时期 ，Neighborhood 的水洗牛可以说是炙手可热的单品。每个潮人呢都想要在衣柜里面拥有一件。那我个人认为 ，Neighborhood 也是打破大家对于水洗牛的印象。他们不断的玩创意、玩工艺，也让大家对于水洗牛这项单品的搭配呢有更多的想法。那到了现在2022年呢，穿搭的风格已经比较改成简单朴素了，所以呢，水洗牛这样单品也渐渐的离开了潮人的视野里面。但今天呢，我还是想要选择用这一件我最近入手的 Neighborhood 水洗牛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为什么水洗牛网呢还是非常值得购买的。嗨，大家好，我阿伟啦。相信大家看完前面那一段 intro 就知道，我们今天要来分享就是这一件我前阵子买的 Neighborhood 的水洗牛。虽然它不是牛网啦，但它的工艺呢，还有它的设计以及版型呢，我觉得还是无话可说。而且我穿起来也是觉得说它是非常超值的。那么这支影片呢，我想要从不同的角度来跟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我想要购买这件水洗牛，还有 Neighborhood 呢，他们为什么会吸引我。其实 Neighborhood 要制造牛仔裤的原因呢，我觉得算是还蛮合理也蛮简单的，因为他们本身就是一个以Biker 文化为主的品牌哦，尤其是主理人龙泽伸介，他本身也是非常热爱机车文化的。还有之前的二当家拿乌须嘛，他本身也是曾经在美国呢飙车过一段日子的，所以制造的单品也是非常带有 Biker 元素的。其实透过很多网络上的资料都可以看到，他们私底下都会约出去一起骑车哦。那穿的基本上都是一件牛仔裤嘛，那其实他们搭配起来呢，真的是非常的帅啊。当初我喜欢这个品牌也是被他们这样深深所影响的，因为有了这些背景故事的奠基哦，所以他们对于牛仔裤的追求也可以说是非常认真的，因为想要把这个文化做得更好，所以他们制造出来的服饰也必须更符合骑士的需要，那其实穿搭起来也是要帅的嘛。大部分你看到的 Neighborhood 牛仔裤也是选用他们冈山产的布料，所以呢，他们品质绝对都是一等一的，非常有水准。一直以来 Neighborhood 卖的最好的单品呢就是牛仔裤，因为他们在牛仔裤方面呢有提供非常多的选择哦。大家比较熟悉的就是窄版、中版跟宽版嘛，但后来又有什么深中啊、深宽等等的，就是把牛仔裤的版型呢分得很多细项哦，甚至也会推出牛仔材质的工作裤。虽然我这件已经算是比较后期的单品，它是2019年的单品哦，但是我觉得也可以从这边呢看到他们还是有非常多用心的设计在上面的。那首先呢，这一件可以看到它的细节之一呢，就是它在这五金的部分呢都是有做这种稍微油漆破坏的感觉吧，因为像是模拟穿着使用久之后的痕迹，这边也有一些小破坏，搭配它的水洗，整体看起来会更有自然的感觉。而它的水洗过度呢，也不会太过于夸张，对比太明显，整体呢就是非常日系的一个水洗。看到后脚这边的水波纹呢，真的是非常的帅，非常有特色。那还有一个细节想要补充的，就是在它的膝盖这附近呢，它是有做两个这样的打折啦，这样在穿起来的时候呢，你在走路的时候，其实它看起来会更自然一点点。就是整体呢，这件裤子呢，它是很像是符合一个人穿久之后呢再去做刷色的。这边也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购买原因哦。首先第一个就是我直觉告诉我，水洗牛可能要回来了。这当然不是开玩笑，就是其实我透过一些网络上的观察，发现有越来越多的品牌开始在制作水洗牛仔裤哦，不然像是比较有名的精品品牌 Balenciaga 或者是欧系的 Our Legacy， 其实他们都有制作比较偏水洗牛的单品，那也是越来越多的潮人会选择这样去搭配，因为现在比较流行的宽松轮廓，所以呢潮人搭配的牛仔裤基本上不会太窄，就是选择比较宽的。因此我这次买的这一件呢，它其实是一件 Neighborhood 的宽版牛仔裤，而且它是 XL 号的，可以说是 Neighborhood 最大件的裤子也不为过吧。这件裤子呢，其实在现在夏天来介绍，我是有点不好意思的，因为它磅数呢其实是还蛮厚的，我个人推测大概是14盎司啦。但是日本牛仔裤通常都有一个共通点，就是他们的这个布料都会织得很密，因此呢穿起来感觉又更重磅一点点，穿起来在夏天的时候是非常热的。而整件裤子呢最大的亮点应该就是在这个闪电型的这个带花，我觉得这个呢算是新版的带花啦。其实我觉得双线的闪电是比以前的单线还帅的。那我再跟大家分享一个，就是我当初呢为什么会喜欢上 Neighborhood 的牛仔裤。最开始呢我就是看到有文章，就是 Neighborhood 的牛仔裤的大集合嘛，然后就看到一件扳手牛，哇超帅的，怎么去把那个样子洗出来，真的到现在还是百思不得其解啦。但其实 Neighborhood 在近几年越来越少做出这一种比较突破性的设计，我
想啊，这也可能跟老许马离开有点关系啦。虽然牛仔裤呢还是一样的牛仔裤，品质呢绝对还是非常优秀的，只是说呢能够让大家眼睛为之一亮的单品可以说是越来越少了。不过呢，最近龙泽生界他推出的新的园艺支线呢，我个人觉得那个支线也是还蛮有趣的，而且也是把一些比较不一样的文化融合在自己的品牌里面。因此，我觉得 Neighborhood 这个品牌呢到目前来说还是没有退烧的。那这件裤子呢，我会选择穿搭方式就有两种，一种就是真的让它落地非常的巴黎世家，整体穿起来裤长是非常长的，我自己是觉得还蛮有那个味道的。但这样的搭配呢，还蛮吃鞋子的，就是我觉得呢，可能要搭靴子或者是皮鞋会比较有样子。只是 Neighborhood 这种比较日系的水洗呢，我觉得还是卷裤管会更好看一点点。搭配的上衣呢，一样就是选择宽松一点的轮廓就可以了。那用一些细节呢，其实在夏天这样搭配呢，也可以凸显出牛仔裤的强烈，然后再做个呼应。我知道讲到日本的牛仔裤品牌，其实还有像大阪、五虎等等的品牌都非常厉害，但是我还是选择购买一件 Neighborhood 哦，因为我觉得它是当初呢最早带给我水洗牛的感动的一个品牌。而我这次的购买这一件呢，我个人是觉得还蛮值的，虽然我是买二手的，不过它状况大家也从影片里面可以看到，算是还蛮新的。那我是在虾皮上面买的，买3500块，这个定价可能10000吧，所以我觉得算是还蛮值得的啦。那我个人认为呢，大家如果预算有够的话，也可以在网络上面淘淘看，这边也是想要偷偷的推坑一下大家啦。而且 Neighborhood 他们的版型这么多，总会有你喜欢的吧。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非常感谢各位观众朋友们的观看哦。那上一支影片呢，到 IJ Slay 去探店，也是还蛮多观众朋友踊跃留言的，我也是非常谢谢你们哦。如果对这支影片有任何想法的话呢，都可以在下面留言，我们一起来做个讨论。那看完也别忘可以帮我按一个赞，也可以追踪我个人 IG， 还有订阅我的频道，才不会错过更多内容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我阿伟啦，我们下次见，拜拜。